好，那我们在使用这个木工车床之前呢，我们先要将我们的材料夹持在我们的车床上。这个目前比较简易的两种夹具，一个是这样，像这样的花盘，作用就是利用这些螺丝孔，可以将我们的材料锁紧，这样子跟着可以旋转，那我们就可以拿来做切割。那如果我们的材料是比较小型的，这个地方没有办法锁到，那我们就可以用这另外一个套筒，那也是一样用螺丝将它固定在我们要的中心位置，然后做切削的加工。那在这里我们今天示范是用这种这个不规则的素材，然后固定在我们的这个面盘上面，然后做这个螺丝将它固定起来，然后做车削的加工。固定之前呢，因为它是不规则的形状，我们大致上还是要找到材料的正中央，做个记号，类似这样画一条水平或垂直线，可以，因为这个基本上它不是很规则啦，所以我们大概用目测的方式把中心线大致上找到，然后锁的时候呢，我们就让这个交叉点圆心的位置尽量对正我们的这个固定中心，这样子固定好旋转的时候它比较不会有偏心震动的问题。然后就是用木螺钉将我们的材料固定坚固。好，那现在固定起来呢，大致上材料的中心就会跟我们车床旋转中心大致上一致。好，那在材料在旋转切削的时候，那会先把外面不要的地方切掉，好，然后我们就可以切割成我们要的形状。再来为各位介绍这个木工车床的结构，那我们刚才呢利用这个夹头呢，我们把我们的材料旋转进来，固定在这个车床的夹头端。那这个是一个手轮，方便我们锁紧跟取出材料。那木工车床它并没有这个很好的这个进刀这种机制，所以我们可能是需要一个刀座。那一般刀座会是设计类似一个平台这样子而已。如果可以的话，其实可以建议各位老师把这刀座钻几个洞，设计这些可以固定我们刀子的范围的这种一个机构，让我们的材料切割的时候比较安全。另外一方面，这样子使用也比较省力。好，大家可以看这个木工的车刀，基本上它是一个杠杆。如果说这边的距离越长，对材料对这个刀子的施力就越大，所以对我们来说就需要很大的力量去握住刀子，因此我们要调整这个刀座，让它尽可能贴近我们的材料，让我们在握持刀子的时候会比较省力。那这个部分就需要将下面的固定螺丝固定坚固。第二个调整是刀子的高度，那这会看我们材料的直径，那尽量接近材料的中心，调整到它的高度。那边有一个调整螺丝，我们就把它调到我们要的高度。那一般会大概比较好的角度是比直径略低于这个中心线的高度一点点，这样的高度会比较省力。那我们大概用手旋转看看是不是会撞到我们的刀架。如果这个不规则的材料，大家要更安全的使用，其实也可以利用尾座，利用尾座的顶针。因为这个顶针是一种活动顶针，它本身会旋转固定住，那它在车削的过程就不会飞出来，相对来说比较安全。操作木工车床，因为会有很多的飞屑，那这个材料也有可能会突然崩碎射出来，所以因此戴这个安全面罩是非常必要的。那这个提供参考。
我们这样车削下来，我们一开始的动作是先把我们的材料切成一个基圆，好，所以我们这样子基本上这个断面已经很接近圆形了。那再接下来继续往这个方向继续车削下去，就会变成我们要的一个圆筒状的材料。